今天我来到这个池塘里挖泥鳅了，你看这条水沟里还有水哦，现在我要把它舀干，看一下有没有鱼呀、啊。哇，好像有鱼哎，你看都在冒泡泡，继续咬。喂，这水已经被我咬的差不多了，看已经见底了，这里看到没有，有鱼在游动，我要去抓一下。真的有鱼耶，好多！哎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小鱼，有没有大一点的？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个鱼应该挺大的，看到了。哎呀，全部躲在泥巴里面了！我操，看到没有？哎呦！这条鱼还挺大的，一下子做到了三条。我要开始挖泥鳅了，挖了好久了，来看一下我的成果，好累呀！看，挖到了好多泥鳅啊，还有鲫鱼哦，看到没有？像这些鱼啊，差不多可以炒三盘菜了。哈哈，这抓鱼真的太过瘾了，太好玩了，又是一顿美味呀！回去了。拜拜。好看。